这就是林夕先生的故居。这是在这个丹青的文章里写的啊，丹青老师的文章里写到的杰克逊高地，25-24。刚才邻居给我打招呼，很优雅的。啊，一个小楼啊，是也是红绢的，是红绢的，一个小狮子，门是锁着的，应该是没有，我不知道这个锁是否翻过了。杰克逊高地，五月将近，连日长光普照，一路一路树荫，呆滞到傍晚，红胸鸟在电线上鸣转鸣，天色舒奇的暗下来。那是慢慢的，很慢。绿野丛间的白屋，夕阳射亮玻璃，草坪湿透，还在洒。男子虽鸢尾花，衣未蒙泛，都相约暗下，暗下，清细，喉矮，委婉，不知原谅什么，成觉世事尽可原谅。啊，这是孟欣先生就在他的这个高地，杰克逊高地，写的这首诗，杰克逊高地。